上的话，这样子。香港不比上海，侬也不比过去，大家心里放明白点。侬哪能对能对我？侬讲，我哪能对侬？来到香港里呀、啊，你都是会诺意欺骗我，我是温情招相识。我都会被诺意难忘哦，地面争吵有两方，我莫来救人哦。林小姐，此地没侬的事体了，以后不必再来了。啊，顾老板，我能唱，我能唱。别唱了，再唱下去，连我生意都要唱毁了。顾老板，顾老板，这个是侬的酬劳。来就请下毛病吧。不能啊，顾老板，我求求你，你在我的过去的心门上。要是把你过去的心门，我还没进走。开吧，侬。吴李贵，送送林小姐。顾老板，顾老板，陆立伟，
人铺高，云台古刹真相平，你里拍片压一场，谁都是我高好运，哪知身心流沧桑，不料来到香港，遭遇的秋叶有今朝，下开把设下了大皮球，把我抛弃在异乡，快去的人在他乡落，往日我你恨是老，今日他次次回避我，定有日儿终杀花样。小姐啊，侬寻啥人？哦，周小姐来了吧？伊刚刚出去一些。伊到啥地方去了？谢先生，交关日节没转来。伊到顾老板开的莉莉亚总会寻伊去了。哦，小姐啊，侬是？哦，我是从上海来的，想来望望伊。哦，上海来的，进来，来，来坐一些。
把周瑜那个角色围下来，那我心里的听他的旨意，对话签订合同，收到有侬份哩。吉弟啊，这是周瑜进来，闹得越来越厉害。那侬该哪能办呢？在了此地，你参加了老娘家手里，要与要比，我还不是老娘家一句闲话。侬啊，讲得噶味道。我特意一没结婚手中，二没订婚契呀，林五居就是搞到香港总督那里去都没用。好，记得再审议侬一次。谢谢记得。记得了，马里手上担子，落手快快一点呀、啊。
开少女上啊，我也打上了女明星，这几三天海里是也是菩萨啊啊在心。今天我再不对你讲啊，我死后的什么哦也啊难明。是啊，我的好妹妹，我好不勇气接你来宽恕我啊！这希望在结局之下。
我不记了。哦，不要听他讲，爷爷，不要听他讲。贤子，侬赶快保重自家，想办法离开这个地方。爷爷，爷爷，我不能看侬死了了此地。你不是果冻困开了夜中回吗？我一生不敢不认，想让我死了这块肮脏的地方。啊，爷爷，你只不让开，让我死到果冻困他下开放的面前。爷爷，侬到市里来做啥？侬已经被解雇了，不要到市里来纠缠。侬再不走，送侬杀过去。顾老板，侬再也用不着麻烦了。嗯，下次要开。侬不用怕，侬不是讲过的吗？我已生生世世在一起。侬到底做啥？我是离不开那的背影。今朝我就是死了，也离不开你们。做戏嘛，未来的大明星，侬以后不要叫我小开了。那叫侬啥呢？叫我开吧。不喊侬身份，侬不是要不高兴的吗？对侬来讲，我高兴都来不及呢。我小宝贝，侬先到那边新片花圃去看看，我因为生意了不了，等一下来陪侬。地雷啊！那里做啥？有啥闲话，快点讲。
我问侬，林云英是哪能死的？侬去问伊自家嘛。伊是被那逼死的。哪能？侬要为伊打官司吗？李呀，侬没这个胆量。来，我和侬的关系，打算哪能办？侬讲，我和侬啥个关系？侬，我与你是同命，是人相望。风来浪去，早已过冬季。事情非亲又非故，何必用讲往日的？往日化作云烟，根本无需再提起。刚才月影吐真定，大致大逆中结局，过去的不应成旧梦。我不与别人恩与自己，孩子总是你亲骨肉，你岂能把责任来逃避？我们之间无婚约，你也无缘成夫妻。孩子是你要生养，是与我无关系。此话你竟然讲出口，看你往事骗人皮，骗去的皮才会记我，今儿绝不再见你。我为人先把旧账讨，你买来说啥太稀奇，上当你顾老板，还有今天走你的命窝里。说得有道理，旧账新账要两相对。难道这个十几年来两清不愧，我还没还清吗？我没亏红千两多，你的事情我包到底，那不心黑你不用怕，只一领清心要麻利。我领阿娘你怕不喜，喜事策月好生意。一个女婿子你过三十，哪有好少年？牺牲是想到为国义。你们欺你太深，侬不要不识抬举。小弟子，现在我你是真人面前，我讲假话。扒了侬面前还有三条路。第一，我设法送侬到台湾去，让侬灵气路走，爸妈运气路。第二，我让侬自家回上海。现在大陆是共产党的天下，侬两次拒绝伊拉，伊拉恨侬都来不及。侬想回上海，等于飞蛾扑火，死去灭亡。对，那再走第三条路咯。电影不用拍了，戏子不要做了，只有顶替林月英的位置，那我辞离夜总会里当一个孤女。在了香港有这个美差已经这么错了。考虑考虑吧，要不就啊只能走凌云那条路。我晓得凌云的条路是一条死路。林月英，那条路。
小来忙侬的，侬哪能了？工作没做好，向大哥还批评了我。向大哥，向大哥，向大哥也很关心侬。这次伊要我特地来接侬回去的。侬不愿回去吗？上海已经解放了，大家都欢迎侬回上海。走凌云那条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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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凌云那条路。不能走凌云那条路，我看我有个卖花的穷姑娘，在共产党培养下，已经成为一个人民记者。我看，我不相信了，不要犹豫了。